八重樱的盛开一样吸引很多民众的前往。草坪头赏樱名气国内流传后，每日都有来自全国民众前往，而对美丽的景色都留下了难忘的回忆。非常漂亮，对。哦，今天来天气早上出来有下雨，现在非常好，这种天气非常好，这边非常漂亮，花开得非常美。我这里真的不错，好山好水，非常的好，这里很棒的地方，空气好啊，这边风景非常的好。由于草坪头都种植了各式不同的品种，所以从年初到现在都有不同的樱花轮流绽放。像这样漂亮的八重樱正是盛开时期。目前最盛开的就是我们的八重樱，然后还有我们有一片很漂亮的油菜花田，然后可以建议游客在平常日上来，因为平常日可以错开我们假期连续假期的那个人客。在地社区为了让草坪头多了不同的赏花气氛，空地处也种植了油菜花，更让来访的民众更加惊讶。我觉得很妙哎，就是因为刚好可能海拔比较高吧，然后水汽又比较够，然后开始云雾，就是可能过来以后，然后跟散开之后给的景色都蛮不一样的。然后因为这边一来以后才知道还有油菜花，然后跟一些那个茶园，这样就整个拍起来会有不同的东西可以去做构图，就蛮好玩的。草坪头是在经过社区民众一起努力之下，才成功转型成为县内最亮丽的景点。长期关心地方产业发展的议员谢明谋也呼吁爱赏樱的民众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来一趟草坪头。今天为了要赏樱，不到其他地方，他就特别经这个草坪头这边来欣赏比别位较水的这个樱花，因为因不但全面栽植，而且他们维护的工作做得足好。所以大家呐，想要看樱花，唔免去甲人安尼外口安尼烧钱，安尼车水马龙，对吧？排长龙，啊来我们这个同领社区来草坪头，不但让看到金水的樱花，买让品尝温家出产的乌龙茶。据地方人士表示，草坪头樱花最后绽放将是野菊樱，预计在2月28日后就会盛开，所以有兴趣的民众可安排这个时间欣赏最后的赏樱期。民视新闻黄一怀，悉尼采访报道。